记者苏金凤台中报道，行驶在大型车辆后面要小心。大肚区沙田路上今天发生有砂石车因机械故障，致使车斗升起，一大堆砂石掉落到路面上，约300公尺长。警方获报立即封闭一车道，清理砂石，也让其他车辆可通行。幸好当时没有机车跟在砂石车后而离田。今天上午9点20分左右，有民众看到前方的一辆砂石车，不明原因的突然从车上掉落一大堆的砂石，幸好已是非上下班尖峰期，车辆并不多，也刚好中市乌日警分局追分派出所就在附近，民众便向警方报案，警方立即前往现场。只看到砂石车的车斗升起，砂石掉落长达300公尺，为避免机车会打滑，先将路面有砂石的车道先封闭，让车辆改走另一车道。砂石车的洪姓驾驶向警方表示，可能是车辆的机械故障，因此车斗便升起，才会让砂石掉落到路面上。他觉得很好不意思，警方立即请环保局的清洁人员来协助清理路面，20分钟就把路面清理前进。